井号第一章从考场出来时，我看到久未谋面的亲生父母在等着我。我面无表情地从他们面前走过，对他们说：“叔叔阿姨，你们认错人了吧？依依，我是个孤儿，从小都是。我比哥哥晚出生一分钟。”当所有大人都沉浸在哥哥降生的欢乐中时，护士又将我抱了出来。还有一个，恭喜啊，是龙凤胎。此时全场静声。父亲李胜眉头紧锁地接过我，看着我哭闹的模样一言不发，估计那时候他就已经在想着要把我送到哪里去了。他们还奉承着古时那套双生子及不祥的思想，为了避免招来厄运，要尽早将我送走才是。外婆知道了他们的想法，气得破口大骂：“都是你们李家的种，怎么可以这么狠心？”她抱着我去找了母亲娘一起，泪眼妈撒的劝着，可母亲现在虚弱至极，斜瞥了我一眼，说：“将她送走吧，一个女孩子而已。”外婆瞪大了双眼，看着她似乎从来都不认识的女儿，久久没有说出话来。杨玉琴叹了口气，继续说：“娘，你要明白我的难处，在这个家里做主的从来都不是我，懦弱，懦弱至极。”外婆抱着我站了起来，擦干满脸的泪水，说：“好，你们不养，我养，只是你们可别想这个丫头长大了会认你们。”外婆将我带回老家，静心养着。她丝毫不避讳在我面前讲这些，每次讲完她就会把我紧紧抱在怀里。我们小莫啊，以后一定要出息，狠狠打他们的脸，我也会回报他。对他灿然一笑，还要让外婆享福。可外婆却没有等到这一天，在我17岁这一年，他溘然长逝。我趴在他的身上哭着，他伸手摸了摸我的头，费力张开嘴：“对不起啊，小莫，剩下的路外婆不能陪你走了，小莫自己一个人也要好好的呀。”说完这句话，他就没了呼吸。我意识到，在这个世界上，唯一爱我护我的人走了，父母亲他们也回来了，他们的脸上没有一点悲戚之意，只是在看到我的时候，有一瞬间的惊讶。等到办好葬礼，收拾好行李，杨玉琴斜瞥了我一眼：“跟我走吧，晦气东西。”我点了点头，去正堂朝着外婆重重地磕了三个头，嘴里喃喃：“外婆，我走了，你放心，小莫一定会出息的。”我跟在他们身后上了车，打开车门发现后座还有一个人，他此刻正拿着手机打游戏，看了我一眼立马皱起了眉头，问：“你是谁？”我摇了摇头，听母亲介绍道：“你妹妹。”那人立马放下了手机，好整以暇地看着我：“哦，你就是那个晦气东西啊，回来干嘛？”我没有作答，也没人帮我说话。他见我这个态度似乎有些气急败坏，喂，问你话呢，晦气东西，果真是个有爹娘生没爹娘养的，够了。此刻李胜终是忍不住地吼道。他捏了捏眉心，然后转头看了我一眼，是不演的嫌弃，拿东西垫着坐，别弄脏我的车。井号第二章，他们将我带回了家，一套简单的两居室，没有剩余卧室。我抱着自己的东西站在那不知所措。杨玉琴指了指沙发：“那就是你的床，你可以睡，但6点前必须起来整理好，不然像个什么样子。”我正打算去铺床，他又急忙叫住我：“先别急，去把厕所那桶衣服洗了，这么久估计都臭了。”我眼神立马暗淡下来，回答他：“我不是来干活的。”他见我反驳他，一个巴掌打下来，怒道：“死丫头，不是来干活的，难不成还要我白养你啊？”他揪着我的耳朵将我扯到厕所，把我甩到洗衣桶旁边，恶狠狠地说：“这个家还轮不到你做主。”夜晚饭桌上，杨玉琴刚端好菜上来，
见我准备坐在椅子上，连忙将我拉开。哎，你凑什么热闹？他利索地拿一个碗，胡乱加了几个素菜，然后递给我，摆了摆手，去一边吃。我端着碗坐在沙发上，眼泪大颗大颗的流。李旭似乎被吵得心烦，把筷子一砸，对我怒道，哭什么？晦气东西。杨玉琴立马夹了块鸡腿给他，轻声哄道，好儿子，不管他。他马上就不乐意了，对着杨玉琴撒娇道，妈，你什么时候把他送走啊？看着心烦。杨玉琴没有说话，我抬头去看，他正和李胜对视着，眼中是不掩的阴影。夜里我铺好了床，刚准备躺下，他们俩就来了。杨玉琴一改白天的狠毒模样，开始温声细气的对我旁敲侧击，小莫啊，你外婆的那保险金呢？一日孝都没有尽，竟然惦记起保险金了。我头也不回地说道，那是留给我读书的。李胜这时开口了，学校已经给你办好了，学费也给你交了，保险金也该交给我们保管。我不傻，外婆的保险金供我读书可绰绰有余，他们这算盘打得精。我转过头说，保险金的受益人是我，我是不会交出来的。杨玉琴听到这话气得跳脚，你算哪门子受益人？我是他的女儿，这钱应该归我，我不做声，用一种看傻子一样的眼神盯着他。好好，李默，你真是好样的。他拿手指着我，明天就把你送走。我和门后正得意洋洋的李旭对视了一眼，淡淡的回道，不用明天了，我现在就走。我利落的亲好，自己本就没有多少的东西，被他们赶出了门。井号井号井号第三张偌大的城市，对我一个初来乍到的人来说，实在是太过陌生了。我背着书包走在路灯昏黄的街道上，没有目的四处漫游，几个醉酒的人踉踉跄跄向我走近，用言语调戏道，小妹妹一个人啊？我眉头紧锁，默不作声，抱紧书包向后退。就在对面人的手即将碰到我时，我贴近了一个温暖的怀抱，磁性好听的声音在我头顶响起，耍流氓，我可叫警察了呀。那几人闻言脸色变了变，骂骂咧咧地走了。我惊魂未定，但还是马上转身对那人道谢。他轻轻地笑了笑，摸了摸我的头，这么晚了还不回家。我抬起头来与他好看的桃花眼对视着，我听见自己说，我没有家，从外婆去世那一刻起我就没有家了。我看到面前的人愣了愣，想说什么又开不了口，我自嘲般的笑了笑，今晚谢谢你啦。说罢我就要走，他立马伸手扯住我的衣服。我回过头见他扭捏说道，要不你去我家吧。见我不语，他又急忙解释道，你放心，我不是什么坏人，我没有拒绝他的善意，不像杨玉琴的两居室那么拥挤压抑，他的家是宽敞且温馨的。他递给我一杯温水，轻声说，我爸妈出差去了，你不用拘谨。我点了点头，看着他在客卧里仔细铺着被子，内心泛起一股暖意。他走到门口时又回过头来，我叫程毅，你叫什么？李默。他闻言笑了笑，李默晚安。第二天是我去学校的日子，我早早的起了床，打开门发现程毅已经坐在那吃早餐了。见我醒来还很意外，李默，你怎么这么早就起来了？我拿起一片他递过来的面包回答他，我今天要去新学校报告。新学校？他又给我倒了一杯牛奶问我，什么学校？育才中学，你知道吗？他的手一顿抬头看我，真巧啊，李默同学，我们同校，待会儿一起去吧。我点了点头。路上我坐在他的自行车后座，看着他被风吹起的微微扬起的衣摆，有些失神。到了学校，他单肩背着书包，
问我，你知道自己是哪班的吗？我努力回想昨夜饭桌上杨玉琴随口提的那一句，不确定的开口，应该是高二八班。他闻言点了点头。你班主任我认识，我带你去找他。我们走进教学楼，在楼梯拐角处碰到了抱着一沓资料下来的李旭。他看见了我，皱了皱眉。李默，你来干什么？诚意察觉到他不善的语气，横在我们中间问我，谁？我面无表情地回答他，不认识。李旭听到了我的回答，气笑了。他似乎是想到了什么，问我，你不会是来读书的吧？看着我背后的书包，他大笑道，还真是。你还不知道吧，我妈早就把你的学费给退了，你还这么恬不知耻地跑来上学。闻言我向后踉跄了两步，被程毅眼疾手快地扶住了。此刻的我大脑一片空白，没有去理会李旭的嘲笑，对身边人说，程毅，带我去找老班，没有人可以剥夺我上学的权利，如果那样，我将自己去争取。井号井号井号第四张老班是一个看起来文质彬彬的人，他听了程毅对我的介绍后，推了推眼睛打量着我，半晌之后才出声，李默是吧？你母亲今日来把你的学费退了，但学籍还保留在了我这里。闻言我舒了一口气，对他说道，老师，学费我可以自己交。他叹了口气，拍了拍我的肩，加油李默，读书是可以改变命运的。我点了点头，纵使过去已成往事，但我依然可以通过自己的努力改变现状。决定未来，我交了学费，还办了住宿手续。老班抱着我的教材说要带我去教室了，我点了点头，看向一直陪在身旁的程毅，他朝我挥了挥手，那我先走了，我还会来找你的。我点了点头，望着他上楼梯的背影，然后小跑跟上老班的步伐。老班说他在一班，一班是精英班。老班一脸八卦地看着我，李默，等到高三时会有分班考试，你努努力考去一班。等到老班领着我进教室时，我看到了李旭那一脸不可置信的样子，微微勾起唇角。老班跟大家介绍我，同学们，这位是新同学李默，大家欢迎他。然而掌声稀稀拉拉，我在每个人脸上都看到了鄙夷的眼神，忽略不计我身上洗到泛白的旧衣服，那是一种一致排外的厌恶目光。我没有理会，径直走到了最后排的空位上。老班等我坐下后继续说道，明天就是期末考试了，大家抓紧复习。我摊开崭新的教材，想着怎么才能赶上教学进度。下课铃声响起，我窝在课桌上假寐，突然桌子被人猛地踹了一脚，我抬起头来，李旭正居高临下地看着我，冷冷说道，还真让你坐进教室了。我微微挑了挑眉，向后仰着，让你失望了。他见状气得扬起了手，就在他巴掌落下来的时候，我猛地起身抓住他的手，恶狠狠地说，李旭，你就这点本事，大庭广众之下丢了面子。他似乎气急了，将我桌上的书全扫下去，然后挥拳走向我。就在此刻，程毅来了，他横在我们中间，将我护在身后，低头对那人道，欺负女生可算不上什么男人。程毅的到来引起了阵阵惊呼，就连李旭的气势也弱了下去，瞪了我一眼就走了。程毅蹲下来帮我捡书，然后递给我，冲我眨了眨眼，明天就考试了，需要数学补习吗？我接过书，谢谢，还没有说出口，疑惑地望着他。他知道我心里在想什么，自顾答道，刚刚看你的书，十道选择题错十道。我羞愧地低下头去，低声反驳道，我还没有学到这里。他见状笑了笑，凑近我的耳边，今天中午我来找你，不见不散。他走后，我回头，发
发现班上大部分的人都在看着我，有惊讶，有疑惑，有好奇，有嫉妒。我无视这些眼神，继续埋头苦干。中午趁着大家都在寝室午休的时间，他抱着一沓笔记坐在了我的旁边。这次期中是联考，题目会难一些，你没学的这一章应该会出到大题，这是我总结的题型，你写写看。我点了点头，扫了眼题目就放下了笔。他见我苦恼的样子，轻声笑了笑，然后开始耐心地给我讲解。我学得全神贯注，忽略了后门那一抹幽怨的眼神。从小外婆就告诉我，我们这类人要改变命运，要出息，最好的方式就是读书。我时刻谨记着他的这句话，为此也拼了命的读书。这次考试其他科目我尚且可以吃些老本，这令人头疼的数学也得亏程一给我的临时恶补。总之还算得心应手吧。井号井号井号第五章出成绩那一天，李旭又跑来显眼了。他故意大声地说，李默，你别以为在乡下那种学校拿个第一名就了不起了，今天出成绩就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做井底之蛙。我轻声哼了哼，没有理会他，继续做题。他见我这副模样，气不打一处来，撸起袖子就朝我走来。有人见状急忙提醒道，快坐好，老班来了，老班来了。他闻言望了我一眼，立马坐回原处。老班拿着成绩单进门就气冲冲地说道，从外头就听到吵了，是觉得自己考得很好吗？他双手撑着讲台叹了口气，这次考试我们班倒数第二，要不是前面的同学考得好，撑着平均分，我们就要比特长班低了。底下每个人都倒吸了一口冷气，但也暗暗期待着自己是那考得好的人。老班平复了一下心情，继续说道，所以你们这次要好好感谢一下新同学。李默同学的总分比整个班的平均分高了将近200分，是年级第七，联考前50名。顿时全教室的人都转头过来看着我，我被盯得有些不好意思。老班继续说道，刘源第二，方涛第三，只是这李旭和王小磊啊退步比较大，下次加油啊。李旭听完后便转头恶狠狠地盯着我，我勾着唇角坦荡地迎着他的目光。下课后等老班走出教室，李旭似乎是憋急了，立马站起身来对刘源道，源姐你放心，这次第一只是被某些小人以某些不干不净的手段抢了去，下次第一肯定还是你的。我没有理会他这阴阳怪气的指桑骂槐，没想到那刘源竟也开口了，我看到程毅帮他补习了。我抬起头来看到他紧抿着唇正幽怨地看着我，我感觉有些好笑，回道，同学补习怎么就不干不净了。李旭见我反驳，立马指着我骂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，还敢回队员姐，如果是我呢。无比熟悉的声音从后门传来，一众人齐齐转身，程毅走到我的身后替我撑腰的意味再也明显不过，他又重复一遍，说说吧，补习怎么就不干不净了。刘源见他来了猛地站起身，看到程毅站在我的身后，眼中的光又瞬间暗淡了下去。李旭见状支支吾吾，立马转移矛盾，程毅你干嘛对这种人这么好，他出生就是不祥之人，我劝你还是离他远点。程毅冷喝了一声，这年头还信这些。同学大清早亡了，在一阵哄堂大笑中他牵着我走出了教室。我深深吸了一口外面新鲜的空气，笑着问他来找我干嘛呀。他凑近我，自然是来恭喜你考了第一名的呀。我点了点头，嗯，谢谢你。他歪了歪头，不打算好好感谢一下你的补习老师，还是说只有口头感谢。我沉思了良久，要不我请你吃饭吧。他满意的点了点头，那周末不见不散。
井号井号井号第六章回到寝室后，一直没有搭过话的室友凑上前来，李默，没想到你这么厉害，刚来就考第一了。我保持礼貌的回道，谢谢同学。他见我没有拒绝，继续说道，我叫王小磊，就今天被老班批评的那个。见他不好意思的摸了摸头，我不知道如何作答，他似乎是想到了什么，凑近我问，李默，你和李旭是什么关系啊？对，还有诚毅，你和他是什么关系啊？他怎么对你那么好？我淡淡回道，我和他们两个都没什么关系。这时寝室的门被踹开，刘源带了两个人站在门前，一副找事的姿态，从他身后走出一人，叉着腰，以一种命令的姿态对我说，李默，离诚毅远一点，不然有你的好看。我觉得有些好笑，回他，刚刚没听见吗？我说我和他没有什么关系。他身后另外一人也走了出来，继续骂道，他对你那么好，谁信你们两个没有关系啊？定是你这狐狸精勾引的他。我瞬间眯起了眼，沉声道，嘴巴给我放干净点。那人愣了愣，刘源此时开口说话了，李默同学，做人不要太过分了，你抢走我的第一名我暂且不说，为什么诚意你也要抢走？我哼笑了一声，回他，同学，什么叫抢？规定了第一名必须是你的吗？况且依我所知，诚意恐怕还不认识你吧。你，他被我堵得哑口无言，气得跺脚。他身后那两人见状上前，袁姐，你还跟他讲什么道理，直接教训就是了。然后他们就气冲冲地上来扯我的衣服和头发，力道之大可以看出是下了狠手的。王小磊哪里见过这样的阵仗，吓得直接跑出去了。见他走后，我也不装了，拽住一个人的手腕猛地一扭，惨叫声充斥寝室。我转头盯着另一个人，学他刚刚的样子扯着他的头发，他来不及反抗，腾出了眼泪水，开玩笑，我从小在乡下长大，自然比这些娇生惯养的要粗野得多。当我和小男生打架在黄土堆里翻滚时，他们还不知道在哪摆弄芭比娃娃呢，掰倒那两个。我起身走向在角落瑟瑟发抖的刘源，凑近他，我过分吗？你们校园欺凌就不过分吗？随便扯几个小姐妹组成小团队，看谁不爽就教训别人，以为这样很酷吗？实则愚蠢可笑至极。他瞪大了双眼看着我，半天说不出来一句话。没想到王小磊竟带着老班过来了，刘源眼睛一转，硬生生憋出了眼泪。他捂着自己的脸望着我，声音娇滴滴的，李默同学，我做错了什么吗？为何打我？外面的人推开门进来，看到的就是这样一副景象，像是我在欺负他们。王小磊已经傻眼了，他望了眼正在抽泣的刘源，又看了看里面鬼哭狼嚎的另外两人，再转过头看着我，犹豫不决地开口，李默，我双手插兜，坦荡地对来人说，我没打他，至于那两个，我是正当防卫。井号井号井号第七章，自然而然是被叫家长了。我没想到杨玉琴竟然愿意来，他身后跟着李旭，李旭怒气冲冲地说，是我让我妈来的。李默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打刘源。杨玉琴似乎也气急了，给了我一巴掌，死丫头，一天到晚尽惹事。我抬手碰了碰发红的脸颊，狠狠地盯着他，直到我们被老班叫进办公室。此刻刘源被他母亲抱在怀里抽泣，另外两位的家长也恶狠狠地瞪着我。老班正色对我说，李默，你欺负了他们三人是吗？如实说，老师会从轻处罚的。我笑了笑回道，老师，他们三个，我一个，究竟是谁欺负谁啊？刘源的母亲此刻坐不住了，指着我破口大骂道，你这粗野丫头，
这三个孩子从小乖巧懂事，不是你欺负的还能作假吗？年纪轻轻就学会撒谎吗？父母究竟是怎么教育的？杨玉琴被提及了也不恼，他和李旭站在一旁，一副看好戏的样子，等着我出丑被处罚。我面不改色地回答，我有证据。老班的眼睛亮了亮，什么证据？拿出来给我们看看。外婆跟我说过，现在的人城府都极深，要时刻提防着，幸好我留了一手。在看到他们破门而入时，便打开了手机录像。我掏出手机交给老班时，刘源的哭声瞬间止住了，他开始猛地咳嗽，所有人的注意被吸引了过去，老班也是。那个被我扯头发的人接收到了他的信号，起身欲抢走我的手机。我眼疾手快站在他面前，居高临下地看着他，行得端坐得正，你这是准备干嘛？他讪讪地收回了手。见此，老班也不管刘源的咳嗽了，立马打开了手机视频，不然有你的好看，定是你这狐狸精勾引了他，直接教训就是了。一句句不符合他们乖巧懂事形象的话语蹦出来，我能感觉得到这几位家长内心的崩塌。然后就是他们上手扯我衣服和头发的场景，他们狰狞的面孔跟此时此刻真的是大相径庭。后面我的反击匆匆略过，到了刘源的演技大赏时间，我欣赏着在场每一位精彩绝伦的面部表情，只觉得内心无比喜悦畅快。老班关闭了手机，抬头看着各位家长，还有什么要说的吗？见众人沉默不语，我清了清嗓，霸凌撒谎这些性质都很恶劣的，希望叔叔阿姨好好教育自己的子女，才不算砸了乖巧懂事的招牌。说完我就走了，完全不顾那些人是羞愧还是愤怒。走到杨玉琴身边时，我瞥了眼李旭咬牙切齿的模样，笑了笑，对他说，这位阿姨也是哦。那日的事情终究是纸包不住火，不到一天便传遍了整个学校，包括我手机里的视频也被好事者泄露了出去。一时间，那三人的好学生形象彻底崩塌，成为人人唾弃的霸凌者。反倒是我，走在路上都能碰上几个小迷妹，他们会牵起我的手跟我说道，李同学，你反击的样子真的是太飒了，你简直就是我的女神。更夸张的是，抽屉里时不时有几封粉色信封，我将那些拿出来，不知为何竟然想到了诚意。突然想起明天就是周末了呢，井号井号井号第八章第二天一早，王小磊好好的给我倒腾了一番，又将我上下细细的打量了一番，眼中是不掩的欣喜，小莫，你就这个样子出去，绝对能将诚意拿下。我脸红了红，立马推开他，想什么呢，就正常吃个饭吧。当我走到诚意面前时，他的眼睛亮了亮，盯了我好一瞬，盯得我发毛。我低头看着身上的牛仔裙，迟疑不安地问道，不好看吗？他总算回过神来，对我说，好看，很好看。我总算放下心来，对他笑道，走吧，吃饭去，你有想去的地方吗？他勾起唇角，拍了拍自己的自行车后面，当然，上车。我怎么也没想到，他竟然把我带到了他的家里。见我转身欲走，他急忙牵起了我的手，用一种乞求的眼神看着我，今天是我的生日，留下来好吗？我迟疑了一瞬，还是点了点头。值得庆幸的是，他的家人没有我预料到的那般咄咄逼人，反而十分热情好客。他妈妈拉着我的手，细细打量着我，满是欣赏的目光。他开口，你就是李默吧？小姨跟我说过你成绩好，性格又好。我连连摆手，没有没有，阿姨我不。等我说完，他又继续说，小莫别客气了，你可是小姨带回来的第一个朋友。
我可实在是太高兴了。我只得讪讪地笑着。程毅见状连忙来解围，妈，你别把他吓到了，吃完饭。我们从他家里出来，他妈还紧紧拉着我的手。小莫，记得常来啊，是真切实意的感情，不掺杂一点杂质。我有些受宠若惊，眼眶竟也不争气的红了。我何尝不渴望这样纯粹的亲情，我也想窝在母亲的怀中撒娇，挽着父亲的手絮絮叨叨，同弟弟嬉嬉打闹。可是现实却向我浇了一盆冷水。我脑海中浮现出杨玉琴嫌弃的表情，李旭趾高气扬的嘴脸，内心一阵酸涩。程毅见状抬手替我拂去眼泪，打趣我道，这还是那个英姿飒爽的校园女神吗？我震惊的抬头支吾问她，你也知道了？她浅浅笑着嗯了一声，我还给你写了东西呢。我一脸疑惑地看着他，什么东西？他皱起了好看的眉头，问我，你没收到吗？我似乎是想到了什么。是粉红色的信吗？太多了，让我给丢了。眼看着他的咬牙切齿，我连忙补救，哎，我还没请你吃饭呢，晚饭你想吃啥呀？我们去图书馆坐了一下午，到了晚上，我们坐在夜宵摊吹了生日蜡烛。他一边吃蛋糕一边问我，你有想去的学校吗？我吗？我想了想，好去哪就去哪吧。他郑重其事地点了点头，望着我的眼神无比认真，嗯，你去了？我去哪？这么美好的气氛被突如其来的意外打断了。我们吃得正入迷，没有想到李旭竟然也在这里。李胜背着喝得烂醉如泥的李旭从包厢中走出来，杨玉琴在旁边扇着风，皱起眉头担忧地说道，早点给我和那些狐朋狗友断了，喝成这样还得我们来接。李旭顶着个通红的脸对他笑了笑，随即眼睛便瞟到了我这边。他看到了我，眼睛里的光闪了闪，立马从李胜的背上跳下，向我走来，嘴里还振振有词，哟，这是谁啊？好学生大半夜不回家也搁着潇洒呢。杨玉琴见状也走了过来，嫌弃地捂住了鼻子，果真是个狐狸精妹子，大晚上的还跟野男人瞎逛，嘴巴给我放干净点。我把筷子砸在地上，抬头看她，眼中是不掩的阴雾。杨玉琴哪里被这样对过，指着我就要破口大骂，被李胜拦下来了。他自然对我也没什么好语气，望着我皱了皱眉，你这像个什么样子？关你们什么事？程毅起身拦在了我们面前，然后看了眼已经站不住脚的李旭，笑道，还是管好你们的宝贝儿子吧。杨玉琴听后赶忙去扶身后的李旭。李胜转身悠悠看了我一眼，留下一句好自为之，便扬长而去。我内心只想发笑，举起一杯啤酒就准备往下灌，程毅眼疾手快地截住，他打趣道，你也想像你哥一样？我抬起头对他灿然一笑，他不是我哥。从此之后，我再也不奢求虚无的感情，我要好好读书，要有出息，要对得起真正在乎我的人。井号井号井号第九章。经过那件事情后，刘源那一伙人收敛了不少。至于李旭，他还成不了什么气候，我便专心致志地搞起了学习。遇到实在解不开的难题，便爬上三楼去找程毅。一般是精英班，教学资源要比八班好得多，我必须要在这次期末考试争取分到一班去。对于这个，我自是信心满满。很快便到了考试的时候，第一门是我最擅长的英语。当我带好文具走到考场门口时，发现杨玉琴竟然来了，她正在对着里面东张西望，见到门口的我便急忙走了过来。我对她向来没什么好脾气，阿姨，李旭的考试在楼下，我们学校的考场是按照成绩高低排的，我在一号考试，至于李旭，不知道排多少去了。
没想到他竟径直拉起了我的手，对我说道：我是来找你的，找我干嘛？我皱起了眉头，他没有作答，拉着我就往外走，我甩不开他，拼命挣扎着。他将我拉到校门口时，考试铃响了。我猛地想到什么，问他：是不是李旭让你来的？他惶恐地回头望着我，一言不发，默认即是答案。我的眼泪水不争气地顺着脸颊流了下来，我抬起头想憋回去，哽咽着说：有时候我真的在想，我究竟是不是你们亲生的？既然这么不喜欢我，为什么要生下我呢？那人问言，手松了松，欲言又止。我却根本不听他的话，直视着他，继续说道：等到高三我就成年了，到时候去办手续吧，我不再认你们是父母了。趁他失神，我猛地甩开他的手向回跑去。他站在原地一言不发，也没有追上来，看着我渐行渐远。等我气喘吁吁跑到考试时，意料之中的被监考老师拦下了：同学，你迟到了，不能进去了。他见我还不走，继续说道：况且听力已经过了，你也没有考试的意义了。我摇了摇头，无比认真地说道：老师，我可以不要听力的分。里面正在考试的程毅也走了出来，对老师道：又不是高考，老师高抬贵手。我们的僵持招来了巡逻主任，他对着这边喊道：吵什么？等到他走近，看清了我们，更加惊讶了：程毅、李默，你们在外面干嘛？怎么不进去考试？程毅满不在乎地说：主任，李默同学迟到了，老师现在不让他进去了。主任见状，连忙将监考老师拉到一边，细细说着，隔得远，我只能听到成绩好，拉高平均分，别耽搁了。清华苗子这些只言片语。监考老师转头看向我们，我抬头看向程毅，他也在看我，还冲我眨了眨眼。没过多久，他们就回来了。监考老师象征性咳了咳：那快进去吧，下不为例啊。我向他道谢，跟在程毅身后走进了考试，才发现文具袋刚刚在和杨玉琴拉扯的时候丢了。见我一脸窘迫，前桌的程毅递来了笔，用口型对我说着加油。我微微笑着点了点头，井号井号井号第十张出成绩那天，李旭似乎不知道后来的事，整个人特别兴奋地在我面前转着，见我始终没抬头看他一眼，有些气急败坏，一巴掌拍到我的桌子上：不是我说，李默，你到底在装什么？我转了转笔，头都没抬，冷冷回道：不想理会你罢了。他哼了一声：看你能得意到几时，一会儿出成绩可有你好哭的。老班走进来时，整个班的同学都正襟危坐了起来，谁都想往高处爬，对于这次考试大家也都是非常重视的。因为没有人不想去一班，老班清了清嗓子：这次考试我要表扬一个人和批评一个人，这可把胃口给吊足了。大家开始交头接耳议论纷纷，安静。老班等班上安静下来，继续说道：我要着重表扬王小磊同学，这次他进步非常大，年级30名直接冲进一班。王小磊听到后高兴地捂住了嘴，不少人对他投向羡慕的眼神。至于批评的这个人呢，是李默同学。随着老班略显失意的语气，李旭得意地回头看向我，他扬起下巴，那副得逞的模样令人作呕，然后接下来的话让他傻了眼：在没有考英语听力的情况下还能考到年级第二，要是正常发挥就能超过程毅了。这真的让我很失望。老班望着我语重心长道：去一班后除了好好学，还要把自己的家事处理好。看着李旭傻眼的模样，我忍不住笑出了声，对着老班点头道：谢谢老师，我会的。下课后王小磊激动地抱住我，
李默，多亏了你给我补习，我才能有这么大的进步。太好了，我们终于可以一起去一班了。我回抱住他，点了点头。我向来对友情没有抱多大的期望，可是老天眷顾我，让我收获了不少人间真情。在一众羡煞的眼光中，我将整理好的书本放到前来帮忙的程毅手上，和王小磊一起离开了这个班。回头望见李旭正拿着纸站在抽泣的刘源旁边，手足无措。他考多少来着，我不怎么关注。我坦荡地接收着李旭幽怨的目光，看着他紧紧攥着的拳头，轻笑着向他挥了挥手。我的好哥哥，我去争我的大好前途了，你就继续待在原地怨天尤人吧。井号井号井号第十一章到了一班，程毅径直把我的课本放在他的课桌旁，对我说，你就坐着。晚来一步的王小磊十分不满，冲他说道，我要和小莫坐。程毅挑了挑眉，指着不远处的空位，没记错，那旁边坐的应该是你暗恋的人。王小磊闻言两眼泛光，对我说，小莫，我会经常来看你的。看着他屁颠屁颠的背影，我无奈叹气，轻笑道，重色轻友。身后那人凑近问我，我是色吗？我白了他一眼，大哥可长点心吧，这次要是没出意外，我可就超过你了。他冷哼一声，不服看下次喽。莫名其妙的我就跟他较上劲了，虽然是竞争关系，但是遇到什么问题还是会一起讨论。本来老师还怀疑我们会早恋，但看着我们这股谁也不服谁的样子，就放下心来了。我们自然是知道，在这个节骨眼上，什么才是最重要的。在他们给我过成年生日后的第二天，我就去找了杨玉清办手续。许是因为上次事情的愧疚，他没有多刁难我，利落签了字。小莫，他欲叫住我，我没有理他，径直出了门。看着在太阳下发着光的只有我一个人的户口本，我感觉未来一片光明。新年是在程毅家过的，之前是和外婆过的，虽冷清但也很温馨。而这次我才知道什么叫热闹，阿姨给我置办了一套红色的新衣，看着我穿上满意的拍了拍手。叔叔带着我写字帖，看着我洋洋洒洒，止不住地夸我字好看，然后把我写的贴在了大门上。年夜饭上也有很多我喜欢吃的菜，热气腾腾模糊了我的双眼。我透着雾气冲程毅道谢，他向我举起饮料，我们一起碰杯，享受着这浓浓年味。吃过饭，我和程毅出门看烟花，他用围巾把我包裹成球，然后看着我笑。烟花绽放在我的面前，我又一次向他道谢。他摸了摸我的头，其实我爸妈早就把你当作亲生女儿看待了，李默，他们不喜欢你，自然也有人把你当珍宝一样爱着。李默，忘记过去吧，你有人宠爱着了。我点了点头，没有拒绝他的怀抱。井号井号井号第十二章最后的冲刺阶段，是程毅陪着我走过的，我们互相鼓励，共同进步，有他在好像也不怎么难熬，反而觉得这种有目标的日子干劲十足。很快便到那万众瞩目的阶段了，烈日炎炎下的最终考核写起来还蛮顺畅的。最后一天从考场出来时，我看到久未谋面的亲生父母在等着我，他们举起夸张的横幅四处张望着，我默不作声从他们面前走过。眼尖的杨玉琴发现了我，她径直走过来牵起我的手，一脸期待地问我，女儿考得怎么样？我皱了皱眉，阿姨你认错人了吧，我可不是你的女儿。旁边其他的家长听到我的话哄笑一堂，这是太激动了吧，连自己女儿都认错了。趁她失神，我猛地甩开她的手，望了眼身后一言不发的李胜扬长而去。至于他们那个宝贝好儿子，
连参加高考的资格都没有。据说是被刘元怂恿着去偷高考试卷。人刚踏进考试院，警报就响起来了，估计现在还在监狱里蹲着。但那又关我什么事呢？我们之间早就没有关系了。我坐上阿姨的车，正和诚毅讨论着要去哪里好好吃一顿。至于那些不开心，早就被我抛之脑后了，没有一点意外。我和诚毅同时在出成绩的前一天接到了清华大学的电话，阿姨激动的手舞足蹈，叔叔说要在全城最豪华的酒店给我们办升学宴。那日我穿着阿姨特意给我买的白纱裙，诚毅看到后两眼闪了闪，随后在我耳旁打趣道：“不知道的，以为是我们的订婚宴。”我勾了勾他的下巴，挑眉道：“也不是不行。”他低头看着我，眼中涟漪波动，暧昧氛围弥漫着。他轻声靠近我，我没有拒绝，闭上了眼。小莫，你……阿姨走了进来，看到这一幕，立马又转过头去，嗨嗨。我什么都没看到，我们急忙拉开距离。我尴尬地理了理头发，问道：“怎么了，阿姨？”“哦，没啥事，你爸妈刚刚来了，现在在门外，需要去看看吗？”我摇了摇头：“不见为好，赶走他们吧。”说我冷血也好，记仇也罢，这父母我是不想再有任何瓜葛了。我挽着诚意的手走到宴席上，迎接属于我的大好未来。全文完。